哎呦，全屋都是顺着木板往下流水呀！哎呀，你看下大雨呀，这咋办着？这真是屋漏偏逢连阴雨，曾使我没有资金买了这一层封不了顶哎！这老天爷，这又下雨了呀！这真愁人啊！这是天下的这么大，我豪华别墅顶面那么大的面积，这怎么干啊？我赶紧上去看看我的刻字板会不会轮坏呀！快点去！这咋办着啊？下这么大雨，哎呦，这咋办着？老天爷啊，你看这真愁人啊！下真大呀！这支楼梯的木板也轮拾完，哪里都是水啊！哎呀，我不上去看了，真是让我生气啊！这全屋都是顺着木板往下流水呀！你看这，从这别墅动工到现在已经3个多月呀，我真的是好辛苦呀！这都怪我没本事，我呀受尽这千难万苦，把这别墅进行到这一步，刚好把这个木刻字板支撑了以后，没有钱买下一步的料，就摆在这里进行不下去了。又偏偏遇上这雨季啊！这要是冬天这下雪哦，我老杨上去把这雪扫下来，这木板啊它就不会湿。可是这雨啊，我呀挡不住，可上面啊也盖不住呀。这样子，这木板如果是被这雨水再浸泡2天，那可真的是要坏呀！这一坏，这可要赔人家损失呀。但是这损失啊，我老杨能掏得起。就是说这呀，如果是这十里八村的人要知道这真实情况呀，我老杨可是真丢人啊！这有名啊，这好事不出门啊，这赖事传千里哦。这大家如果是知道了，我老杨这脸面可要丢到这十里八村以外呀。但是呀，我估计啊，大家也不会笑话我，因为这人啊是将心比心啊，大家已经知道了。我老杨啊，为这豪华别墅已经是尽力了。我要工资发了1800，我连1碗羊汤都不该喝。我呀，天天吃馒头。再一个，我1年辛辛苦苦种的小麦，我也卖1000多呀。我把这钱完全集中在一起，就是为了盖这豪华别墅。这大家已经知道了。可是呀，我无论怎么，还是没有把下一步的钱给凑够。这一层封顶的水泥灌浆等材料还是没有买到位啊！我已经真是无能为力啊！哎呀，现在啊，我后悔啊！当时啊，我为了脸面，一时冲动，把这老房子给扒掉啊！可现在这别墅弄到这一步，又盖不起来啊！在这里啊，我要对我的家人说一声对不起了。不过，请大家放心，我一定不会就此罢休的。风雨过后便是彩虹，踏遍荆棘方能见远方。我相信我的能力，我一定会开苦万难，一定会把这豪华别墅给盖起来的。加油！爸，你坐这干啥呢？坐这看地，要生气。生气？你这地里都没人，你生啥气？走走走，回去。你让我回去可以，但是你得答应我一个条件。要啥条件？今中午你和我一块去你姐家吃元宵。你今天是正月16，我就吃元宵。昨天我吃过元宵，我还去吃。昨天吃元宵，你没有和我在一起吃呀。昨天晚上我想姨，你都不知道我气成啥一行。哎呀，你看你坐的地方脏不脏？你都坐到这，不用管也治。人家都是在一起团团圆圆吃元宵，昨天我一个人在家里。那我妈呢？你妈在你姐家吃元宵。今天啊，你不跟我一块去你姐家吃元宵，我不回去。我不吃，都正月15吃元宵。你看，知道这15吃元宵啊？哎呀，想起来这真生气。你快点起来吧！15元宵圆又圆，生活幸福比蜜甜。我15，你不和我一起吃元宵？你的地
哎呀，你的衣服都弄脏了，你看看，谁给坐土地上？你别说这话题，你说和我去不去？我不去，不早呀，快中午呀！我不去，我不去。你不去，你不去，你走吧，不用管我。那行，那你在这待着吧。我跟你说，不是呀，我给你姐打了电话，今中午带着你去他家吃元宵呀。我不去，我不去，不用带了。你妈也在呀，你好不好？我不去。你不去，你不去，你走吧。那你坐着，那你坐着，坐吧，坐吧，坐吧，坐。不行，你过来，我和你说一句话。我不知道你啥意思，你坐到这就是这样胡搅蛮缠了你。不是呀，这元宵节你不和我在一起吃元宵，我让外面都无法说呀。没法说，没法说，我就不吃个元宵，为啥没法说？你说啥话？你总是在狡辩，那不一样啊。咋不一样？哎呀，我和你真是无法说。你就因为这件事你就给我叫回来，我真是服了。为啥天天这么小孩子脾气？这不是小事呀！你不关心我，你真是你。你回去不回？不回。不回以后你就别给我打电话。现在不知道啥意思，天天给我打电话。你赶快和我一块去你姐家呀！你姐在等着你呀！我跟你说呀，你不要再气人了啊！听我话。我气啥人了？不是说这吃元宵不元宵事呀，主要是记住吃饭时间。随便我再问问你姐借你的钱。那以后都不用问了，他要能还了他就还给我，不还就算了，也不想这事了。哎呀，你说这不行。你现在正需要钱的时候，假如你以后挣着大钱啊，那你姐困难你还得帮他。哎呦，现在是不行啊，不是那时候呀！我跟你说，你都叫回来着急忙慌把我叫回来都这事呀？这不是小事呀！我想一夜呀！不去，我走了，回去了。别走，这马下中午你摆不了摊，卖不了水果，赶快去吧。去吃了饭以后不耽误你时间。咱去了，到时候又该闹别扭了。不会，有我在，那啥矛盾都不会有。有你在这，走，赶快走。真愁人呀！我爹给我打电话让我赶快过去，听口气不对啊，好像是发脾气啊。这也不知道去又会咋训我呀？这可咋办呀？爹，啥事这么急，让我赶快过来？啥事你给我给装糊涂啊？你亲自给这俩人解释解释。这是，你不装糊涂吧？去年家你们要搁家来寻我，我给你叫来，你亲自解释解释。哎呀，这是装车的。都是。你看，我认出来了。到底啥回事？是这的。你看前几天，你孙子二航不是给我1800，我想着用这去建收菜大棚。我想着这1800，这都够这一副金啊！我到那街上，让我碰见这俩伙计，我说让他去给我装车。到那里也头凑巧，哎呀，万万没有想到呀，这1800不够人家的一副金，人家建收菜大棚老板这量，那是大公司呀，那有规定，那不让拉回来，你说这我有啥办法？这量我也没有拉，真是对不起了。当时也估计这一件事情啊，我想着是老板给你们掏钱啊。老板说你找人了不知道，那他倒不知道，那我都没跟他说。哎呀，这你看这我这量也没拉回来，这窝囊呀，这。那咋办？哎呀，这装车费那不能少让，我给他掏了。这现在你说去，我再去找那建收菜大棚老板，那没法跟他说呀。因为这事也是确实怨我办事太
冲动。哎呀，这真是不好意思，让你们又跑一趟。这得多少钱呢？90块吧。装一10个，那得90块。啊，要说装一10个，人家处理那90块，那得90块，我的。得90，处理。啊，没这么你提前给我打电话都可以，我给你们送去。这你们又专程又跑过来一趟。你没给我留电话没？哎呀，不是，你都没给我留电话，咋给你打电话？打给谁？哎呀，这你看，这就是那没事。我有钱。你看，有钱。哦，有钱赶紧往掏。行，好。哎呀，这真是不好意思的。给，这让你们跑了一趟，每人给100。走，这样走。你要大小要小钱。100。好，那这俩我是方便。哎呀，好。哎呀，这真是不好意思，哎呀，爷，今中午让人家在这家吃饭。行，别叫全经过原因光说。哎呀，这是我主要是忘了，要叫你记着去，不用叫全经过原啊。还有一条原因是，当时这我一看这搜查大门建不成了，我有点生气，激动了，我起来就走。你知道你办就办错吧？哎呀，这是小事情。咱今中午咱吃啥饭？中午是买这样汤。那不用，那你这也不是故意，那俺周周俺都走了。啊，咱走了啊！你都搁这吃饭了，咱走啊！走。好，那以后有啥咱联系啊。好，这没事，这是我跟你说，我真不是故意啊。哎呀，这对不起啊。好，行，好，那该着来啊。这是我爹家，我在那前面，你知道哦。咱来这里，咱们回家耍啊，喝口茶啊。好，那好。哎呀，这爹，这你不要生气啊。我也不生气，叫你给俺去讨论，以后别再弄这毛事这事，别再叫俺弄的啥这个还让俺信你。哎呀，行，那好，那这你看，现在不走，走去吃完家伙你走好吃走。啊，走这吧，这啥都有，你前头给我买东西啥也不欠。都搁这吃。行，那好，那你做的行，我给你走好你端过来。行，好，那好，你去走，我谢谢。好，那你坐这等着啊，爹。好。